胃细胞本身是不是神经元？而不是嗅细胞才是。胃细胞是皮膜细胞变来的，皮膜细胞特化而来的，它不是神经细胞。我们可以整理一下啊，皮膜细胞有胃细胞，还有耳朵里的毛细胞，这两个细胞是皮膜细胞。其他的像视觉的锥状细胞、感光细胞，或者是嗅觉的嗅细胞，就是神经细胞。好，所以 B 是错的，它不是神经，它是皮膜。气味分子必须溶于液体中才能刺激，就像味觉分子必须溶于水才能刺激，这都是对的，因为我们细胞膜上面的那个受体蛋白必须是侦测溶于水的物质，所以不论嗅觉还是味觉，这些分子都必须要先溶于水，就算是微溶于水也可以，你要一部分溶于水我才可以闻到你的味道或是尝到你的味道，这样。所以 C 跟 D 是对的，都必须先溶于水。然后最后一个，味蕾中的感觉神经元的宿主可跟胃孔相接触受刺激吗？不，味蕾中的是胃细胞，胃细胞不是神经，它没有宿主，它只是一个细胞，然后上面凸起一个胃毛，然后侦测到讯息之后，它就分泌神经传递物质，真正的神经在下面的感觉神经，所以胃细胞并不是神经，它没有宿主，所以胃毛是皮膜细胞凸起。可是如果一选项改成，如果是嗅细胞咧，嗅细胞的嗅毛就是宿土了，可是它不是问嗅细胞，它是问胃细胞，胃细胞没有宿土，它是皮膜，皮膜怎么会有宿土呢？好，所以一就不对了。好，以上是39题，39题还有问题吗？